实的上帝，唯有你是我们的帮助和力量。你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上帝，是住在我们中间处处满满的有恩典真理的主。你必不叫你的圣者见朽坏。主，你是保护以色列不打盹的。主啊，你是保护我们不打盹也不睡觉的。你是保护我们的耶和华。主啊，你必然在圣山上应允我。主啊，依靠你，艰险来投靠你的，你必保守他生活的平安，而他依靠你。主，你常在我们的里面，常在。主啊，是活的上帝，是活的主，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上帝。才会却还可以再到你的面前抬手说：主，我是个罪人，却还能够来侍奉你。主，你有怜悯，有恩典，不轻易发怒，且有丰盛的慈爱和诚实。都是有福的。
弟兄姐妹平安，又到了祷告会的时间。今天是6月24号，让我们一起来到主的面前，来向主献上我们的祷告、祈求和感谢。让我们一切所祈求的都蒙主的悦纳。我们一起来唱诗赞美上帝。我们来唱577首，我们的敬拜诗集577首，你爱永不变。我们也可以跟着影片的歌曲来唱这首诗歌。让我们虽然在直播的当中，但是我们也仍然可以透过诗歌来敬拜，来经验主的爱永不变。叫我与你爱隔绝。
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感谢主，无论各样的事都不能让我们与上帝的爱隔绝。我们再来唱279首，你为何拣选我？感谢主从万民中拣选我们成为他的儿女。279，你为何拣选我？让我们在唱的时候也思想里面的歌词，上帝拣选呼召我们成为他的儿女。主，你为何从万人中拣选我做你儿女？你知我过犯那么多，哦，主，你赦免了我，也免不看我罪过，赐下爱子耶稣拯救我。成为你的样式，顺服主的旨意，永不渝。如今献上你为主而生活，与主到永远。何等奇妙，是大真神之爱竟然临到我，我愿歌颂赞美主名，救主恩典多稀奇，救主怜悯大又多，使我细思量难明。
谢主拣选我们成为他的儿女。我们再来唱51首，主爱滋润我心。让我们来思想我们过去如何离开主，然而主把我们找回来，使我们能够回到他的身边，能够在他的引导，走在上帝的道路中。51首，主爱滋润我心。曾经追求世界的欢乐，希望能够得到满足。那一天，当我遇见耶稣，我发现生活中即使遇见困难，主耶稣赐给我力量。当主的爱是何等甘甜，滋润我在释迦的路上奔跑。感谢主牵引我们在他十架的路上奔跑。我们最后来唱一首台语的诗歌，466首，伊是阮路上的光。466，伊是阮路上的光。让我们透过这首诗歌，也来赞美我们的上帝，用台语的诗歌来敬拜我们的主。466。伊是阮路上的光。日头落西山，月亮出东边，南风轻轻吹小阮的面，北风的星花金鼓闪闪时时，照光源，都
和华的话是阮路上的光，伊正做阮脚前的灯。头前的路虽然有浮浮沉沉，保守阮出黑暗日光明。伊是阮的主，伊了解阮的心情，阮的心情因为上帝快乐，伫地上若亲像伫天顶。耶和华的话是阮路上的光，伊正做阮脚前的灯。向伊学咯，每时阵欢欢喜喜，伊的手引带阮入人生。圣经上告诉我们说，上帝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愿上帝的话帮助我们，让我们行走在黑暗中，有光发现照耀我们。耶和华的话是阮路上的光，伊正做阮脚前的灯。头前的路虽然有浮浮沉沉，保守阮出黑暗日光明。伊是阮的主，伊了解阮的心情，阮的心情因为上帝快乐，伫地上若亲像伫天顶。耶和华的话是阮路上的光，伊正做阮脚前的灯。向伊学咯，每时阵欢欢喜喜，伊的手引带阮的人生。着向伊学咯，每时阵欢欢喜喜，伊的手引带阮的人生。感谢主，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怜悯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让我们今天晚上在这里，在线上，我们一起来敬拜你，一起来向你献上祷告。让我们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来得连续蒙恩惠，做随时的帮助。主，愿你的话也进入我们的心中，引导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好让我们走在黑暗的世代里，能够有光发现照耀我们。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来读今天所要查考的经文，在犹大书。我们今天要来看犹大书第9节到16节。犹大书的第9节到16节。我们上次有提过，犹大书只有1章，所以我们只有节，就是从第9节我们要念到第16节。如果我们有查经祷告会的资料，那我们先来读和合本的地方，让我们对今天的经文先做一些的认识跟熟悉。犹大书第9节到16节，天使长米迦勒为摩西的尸首与魔鬼争辩的时候，尚且不敢用毁谤的话罪责他，只说主责备你吧。但这些人毁谤他们所不知道的，他们本性所知道的事与那没有灵性的畜类一样，在这世上竟败坏了自己。
他们有祸了，因为走了该隐的道路，又为利往巴兰的错谬里直奔，并在可拉的背叛中灭亡了。这样的人在你们爱仪上与你们同吃的时候，正是礁石。他们做牧人，只知喂养自己，无所惧怕，是没有雨的云彩，被风飘荡，是秋天没有果子的树，死而又死，连根被拔出来，是海里的狂浪，涌出自己可耻的沫子来，是流荡的心，有墨黑的幽暗为他们永远存留。亚当的七世孙以诺曾预言这些人说：看啊，主带着他的千万圣者降临，要在众人身上行审判，证实那一切不敬虔的人所妄行一切不敬虔的事，又证实不敬虔之罪人所说顶撞他的刚愎话。这些人是私下议论，常发怨言的，随从自己的情欲而行，口中说夸大的话，为得便宜谄媚人。我们再来念现代中文译本，来方便我们对这段的经文做一些的熟悉，因为现代中文译本可以帮助我们能够比较口语化的能够来认识这段经文。我们一起来念现代中文译本，一起来念这段经文，一起念来。甚至天使长米迦勒为了摩西的尸体跟魔鬼争辩时，也不敢用侮辱的话责骂他，只说主要谴责你。可是这些人竟毁谤他们所不了解的事，像野兽一样，随着本能去做那些毁灭自己的事。这些人要遭殃了，他们跟该隐走一条路，为着钱财，他们掉进巴兰所犯的错误中，像可拉一样背叛，一样灭亡。这些人在你们的爱宴上无耻地狂饮，污秽了自己，像牧人只晓得满足自己的肚子。他们像云块被风吹逐，下不了雨，又像秋天也结不出果子的树，连根拔掉，完全枯死。他们的可耻的行为像海里的狂浪激起泡沫，又像脱轨的星星掉进上帝永远保留给他们的幽暗深渊。亚当的第七代孙以诺对这些人早就有了预言，他说：看啊，主带着千万的圣天使一同来，他要审判所有人，惩罚所有不敬虔的罪人，因为他们的行为不敬虔，又用不敬虔的话冒犯上帝。这些人常常埋怨别人，责怪别人，他们随从自己邪恶的欲望，说夸张的话，为着自己的利益谄媚别人。阿们。愿上帝祝福他的话，还有听他话语的人。我想我们现在因为在疫情的关系的影响下，所以有许多人会接受一些的筛检，或者是要去做一些的身体检查。但是我们如果没有去注意到我们的灵性也需要做一些的检查，有时候我们可能我们的灵里生病了，但是我们却不知道。所以在论坛报这边有给几个很好的一些可以去思想跟学习的功课。我们来看一下属灵健检，我们能够知道自己是不是属灵上是健康的，来检视我们的属灵健康的状况。那有一些的心理的疾病，或许是我们有的，也或许是我们没有的，但是我们都要了解我们应该怎么样来寻求上帝的帮助。第一个，我们来看叫做属灵的糖尿病，如何分辨自己是否感染，有以下的症状：只有听到而不行道，吸收过多知识却活不出来，表示我们的吸收是很多的，但是我们却没有行出上帝的话。追求属世的成就，而不是神眼中的成功。信仰聚焦在个人的财富、健康、物质享受，却忽略信仰生活中的义务和苦难的面向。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有时候我们可能吸收很多，但是我们却在一些事上面，或者是在一些的义务跟苦难的面向上面，我们却没有办法有任何的抵抗力。所以治疗的方法就要听到，而且又要去行道。正确的看待物质上的祝福，不是只有物质上的祝福才是祝福，而是在属灵上，上帝也给我们祝福。竭力追求放效生命中的主耶稣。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来学习效法我们的主，在行为上也能够活出基督的样式。
再来我们来看叫做属灵的感冒。什么样叫做属灵的感冒？叫做心寒懒得动，或者是疲劳倦怠，不想来聚会，所以任何事情都提不起劲来，或甚至觉得当基督徒是很累的。好，有潜伏期，不好好处理可能会延长数年，可能在心理上面有很多的这样的一个负面的想法，厌世的态度，然后会传染给周遭的人，让别人好像也得到这样的感染。所以治疗的方法就是要充分的休息，当我们心里疲累的时候，也是需要睡觉跟休息的。主日礼拜的时候，牧师有讲到需要有一个可以睡觉的信心，所以充分休息，适时的读经祷告，补充灵粮，多去大自然走走，赞美上帝的创造，多用赞美和感谢来向上帝献上表达感恩，这样就可以来医治这样的属灵上的感冒。第三个，我们来看叫做属灵的过劳。有一些人他在属灵上面是过劳的，但是自己却不知道的，这也是给我们一些很好的提醒。服事很忙，但是很多的思虑烦扰的症状，这里可能很多都是传道人或者是一些服事的同工他们会碰到的，忙到焦头烂额，忘了侍奉的对象和理由，有时候会失焦或不知道自己到底在服事什么，然后看到其他的基督徒不服事，心里就不舒服，常常会有比较跟争竞，为什么我要做他不做，或是觉得自己很孤单很无助，觉得自己很辛苦，这些都是属灵的过劳的状况。责任烦恼一肩扛，没有把思虑和担子交在主的手中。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我们有时候会过于属灵的疲劳，以至于我们有很多的比较跟争竞在我们的里面。所以治疗的方法，甘心侍奉，凡事是为主而做，不是为自己而做的。跟随耶稣当走的路还是很远的，所以要像这个以利亚一样，他在经历生命的转变的时候，上帝让他知道他必须要走更长远的路，所以他必须要有一些的休息，所以适度的休息才能够走得更长更久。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在休息的当中不会觉得是浪费时间，而且是一个愉悦跟喜乐的。另外一种叫做属灵的过动儿，这样的过动儿有可能就在我们的当中，或许是我们当中的某一些人，也许是我们自己，所以缺乏耐性，不愿等候，总是跑在神面前的这样的一个状况，都是我们需要被提醒的。一碰到压力就会反弹，不寻求神的心意，这个是他的症状。然后无法忍受不完美的境况，不相信上帝的带领，有时候上帝的答案也许跟他所期待的不一样，他就不相信上帝的带领。然后祷告没有蒙应允，就觉得上帝没有动工，所以有时候好像在逼着上帝要照着自己的方式，或是觉得上帝遗忘了，不愿意继续祷告，然后继续的用自己的方式来解决自己的问题。所以这些的属灵状况，我们必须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做治疗？这里给我们很好的提醒，谦卑的坚信神会听祷告，并且用他的方式及时间来回应，等候中调整正确的心态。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来学习等候，特别这个世代里面不太容易让人学习等候。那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谦卑的相信上帝会听祷告，而且他会用他的方式，我们也只要耐心来等候上帝的工作。属灵的耳聋，这也是我们经常会碰到的，有时候我们听不见，或是没有办法去感受上帝的声音或上帝的话，所以听不见神的声音。男主人听见神的声音的有几个原因，第一个，骄傲，可能会认为自己我不需要上帝，我自己就可以去解决很多的问题，或甚至相信人定胜天这些的话语。恐惧，可能因为害怕听见上帝对自己说话，特别有时候圣灵会指责或责备我们的时候，有时候这些人可能没有办法能够接受上帝的话语的责备。苦毒，紧紧抓住伤害、怨气或者仇恨，就听不见上帝的话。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当我们心里面有这些的苦毒或者是伤害的时候，我们往往就听不到上帝对我们说话。然后不渴慕神，没有持续的寻求，就听不见上帝了。所以我们需要来看到治疗的方法，就是需要安静，祈求上帝来开通我们的耳朵，保持谦卑的心，受教的灵，敏锐于圣灵的提醒，
要让圣灵来成为我们的老师，来教导我们当行的道路。再来就是属灵的眼瞎，有时候眼睛看不见，我们会觉得不方便，但是有时候我们的心里的灵里面的眼瞎的时候，我们却常常没有注意到。所以双眼被蒙蔽，许多事情不领会的几个原因，盲目的跟随人，很多时候我们常常盲目的去跟随一些人家的话语，特别现在有很多在网络上面频传的很多的一些的消息跟内容，很多人是盲从的，而且各种或者是这种叫做个人崇拜造神的这样的一个运动，常常用人来代替神，把人看得过于上帝，依靠自己的聪明，不是亲眼看见，而且是不相信。如果不是亲眼看见就不相信，所以有很多人除非自己要看见，他才觉得好像是可以相信的。然后短视近利，只看到目前的，只看到现在的，没有顾到在世上只愿意在追求在世上的成功跟财富还有名利，这些都是只有短暂的看到自己的需要，然后只听到自己想听的，不喜欢听的就跳过去，这些也是叫做属灵的眼瞎的状况。所以治疗的方法，他这里提供我们很好的方式，回转向孩子来到神的面前，承认自己不足，求神打开属灵的眼睛，来明白他的真理。所以我们需要回转来像孩子一样谦卑的来到上帝的面前，承认自己需要上帝的恩典，然后打开属灵的眼睛来看到主对我们说话。最后一个，我们来看属灵的忧郁症。有些人他可能以为忧郁症是心理的，但是事实上有些人在属灵上面也得到了忧郁的状况，虽然信主了，但是老是唉声叹气的，不愿意这样的相信上帝，并且愁眉不展，活得好像是没有上帝一样，好像天塌下来还是自己在承担的，拿今天的恩典去担明天的担子，一直在为明天而忧虑，或是忧虑要吃什么喝什么，有一些的担心跟害怕，好像不知道明天会怎么样，或者是钱够不够用，或者是要穿什么，或者是要用些什么样的东西，都会有许多的担心，甚至瞎猜明天或未来的事情，然后莫名的在恐惧的当中。所以这些都是叫做属灵的忧郁症。而治疗的方式，我们需要从上帝的话语里面得到帮助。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好好认真的把今天过好，上帝的恩典每一天都是新的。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我们怎么样来恢复跟医治这样的一些在属灵上面的病痛跟症状，好让我们得到恢复。那这里有一个很好的祷告，让我们也一起用这个祷文，我们先一起来祷告，愿主帮助我们。如果我们心中有这些的疾病，我们愿主来医治跟恢复我们。我们可以一起来念这上面的祷文，请我们一起来念这上面的祷文，我们一起念来。亲爱的主，求你保守我的灵命健康，帮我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你，医治我内心的属灵疾病，活出宝贵的新生命，让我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好荣耀你的名。祷告是奉耶稣的名，阿们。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来医治跟恢复我们在属灵上的疾病。当然属灵上的疾病要恢复，但是教导者也是一个重要的事情。在今天的经文里面，犹大书里面提到有一些的假的教师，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一张图里面，马太福音的7章15节说，你们要防备假先知，他们到你们这里来，外面披着羊皮，里面却是残暴的狼。所以我们看到这张图里面，这一只野狼看起来穿着好像是羊皮，一群羊也被他来引诱跟耸动。这些人他们是不明白真理的，以至于他们被错误的教导。所以在改教时期的时候，这些的属灵前辈们，他们都期待基督徒要能够得回读经的权利，我们这样才能够知道站在讲台上的人所讲的是不是真的。但是很多时候讲的道是真的，做的却是假的。所以耶稣常常责备这些法利赛人，他们所说的跟他们所做的是不一样的。所以很多人只能够听到真理，却看不见真理的行动，因为没有看到真正的一个真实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生活跟生命。所以这是对传道人的一个很好的提醒，但是也是对基督徒的一个很好的提醒。
传道人的内心的态度是我们为耶稣做仆人，而不是我们来做这个好像做一个压制别人的，或者是来欺压人的，或者是来压榨人的。传道人是要做仆人的，但是是为了主的缘故来做仆人，这是伯金斯给我们的一个很好的提醒。所以马丁路德也是提醒我们说，在基督之下，众人之上，但是为着基督变成在众人之下。所以传道人不是用学识来让群众留下好的印象，显出自己能够出众，因为爱主的缘故，成为主的仆人，显明说话的不是人，是上帝。所以一个基督徒，我们所显出来的是上帝对我们说话，是上帝在说话，而不是这个人在说话。所以传道人也不过就是像上帝的麦克风一样，来传递上帝的话语，但是不是自己来为自己发声音的。所以一个人的教导或许有很正确，但是并不代表他的品格是一个正直的。有一些人他所讲的道可能很好，或是他很会表达，但是也许他的行为上面并没有活出他所讲的东西。所以传道人不单是要学传道，也要学习怎么样来做人，怎么样在做人的上面能够活出像一个人的样式。传道人的失败许多时候不是因为不会讲道，而是因为不会做人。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像基督的样式，能够成为道成肉身，能够像基督的样式一样。所以圣经说，神的审判从他的教会开始，就是从教会的领袖开始，这是一个严肃的事情。所以千万不要觉得好像担任这样的教导者是一个容易的事情，因为我们必须要受更重的审判。所以牧者需要看到圣洁的重要性远远超过他的学问，我们的生活是不是活出圣洁的生命，这才是更重要的。所以我们是基督的仆人，但是我们所侍奉的是谁，这是我们需要常常提醒的。我们是服侍自己的肚腹，服侍财富，或是服侍别人的肯定称赞，还是我们在服侍上帝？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时常被提醒跟警醒，好让我们从今天的经文当中来得到一些的提醒跟帮助。所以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给我们一些什么样的提醒。第一个，犹大写书信的时候，大量引用当时犹太人的一些散佚的书卷，那这里面包括有一些次经或伪经的资料，比如说里面可能会有引用以诺书的这样的内容，在14节的地方，或是民间口传的比如说像天使的这样的一个故事比如说像天使的名称在第9节的地方。那米迦勒这个天使长是身份很尊贵的，在圣经里面，包括在旧约圣经里面也都有提过这一位天使长。他说尚且不敢责备曾经一样成为天使长身份的这样的一个撒旦的这个路西弗，这个也是一个天使长，就是我们说的撒旦，他是一样曾经是天使长的身份。那犹大用此来比拟那些无故攻击尊长之人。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被提醒，不是随意的去攻击别人或去讲恶言来伤害人。那这些讲恶言伤害人的人，可能自己也是有身份有地位的人，但是犹大在提醒当时的基督徒，这些恶人将要落入何等的光景。所以在第9节到13节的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一段的内容。所以思考的地方，我们需要思想，不当用非事实或是假见证的方式来批评领袖，因为这些都是要经过审判的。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尊敬跟尊重在上的掌权者，或者是尊重领袖，或者尊重在教会当中的领导者，包括在教会里面小组里面的小组长，或是这些的执事，这些都是应当要被尊重的。即使我们有一些时候觉得他们所做的不一定是好的，包括牧师也是，有时候我们不一定觉得他们做的是好的，但是我们需要求主帮助跟怜悯我们，不是用无故的话去攻击跟伤害别人。第二个，我们可以来看到在失散的以诺书里面提到有这样的记录，所以以诺曾经做过这样的预言，说将来主降临的日子要审判那些作恶的人。所以我们需要来提醒是，将来我们都要接受上帝的审判，那时每一个人要为自己所说的话来负责任。
所以我们更需要来提醒跟谨慎我们口中所出的话，包括那些不敬虔和冒犯上帝的言语。所以应当谨慎自己的出口，切勿无的放矢的随便去攻击人。这也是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提醒，我们在口舌上应当是要谨慎的，所说的言语将来句句都要在上帝的面前被检视。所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谨慎自己口舌所出的话。第三个，我们要从假教师的教导来看，当时的教会中有很多的不良的这样的作用跟影响。这些假教师对当时的教会是有影响力的，以至于当时的教会受到一些的影响。所以犹大提醒当时的基督徒要在这些人的行为和教导上看到他们的问题，这也是我们需要去提醒跟小心的。这些传道人或是这些的教师，他们是为自己还是为了上帝的荣耀，为了荣耀上帝或是服侍上帝，还是为了自己的好处。包括这些人是为了自己的私利，随意去批评人，或者是像假先知巴兰这些人的教导一样，这些我们都需要去做分辨的。所以基督徒不是只有听教导，更是需要能够谨慎的去做这些的分辨，要谨守上帝的话语，才能够分辨真假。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知道哪一些是出于上帝的话，哪一些并不是。所以需要能够常常浸泡在上帝的话语中，才能够分辨出哪一些是需要被提醒跟指教跟教导的。愿上帝来帮助我们。好，那如果没有其他的问题，我们就要一起来祷告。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透过祷告，我们持续来为一些的事情来关心跟代祷。那我们一起来为着我们在我们的肢体消息当中我们所看到的内容。那第一个，我们请大家来为主日崇拜来祷告。这一周的主日我们是请到陈文芳传道，校园团契的陈文芳传道来分享。那愿上帝来帮助，让我们可以透过校园团契的服事跟侍奉，能够看到学生工作的需要。那我们也为着现在这个防疫期间还要延长到7月12号，所以请为我们在防疫期间，我们还是要遵守这样的一个规定来祷告。愿上帝来帮助我们，室内不超过5个人，室外不超过10个人。那教会成人主日学，我们在主日后10分钟后就可以上线，所以请弟兄姐妹来联系我们的周雄老师就可以来上这样的一个线上的课程。那教会因为暂时没有实体的聚会，所以我们请弟兄姐妹在线上来看我们礼拜4的祷告会，还有我们主日的崇拜。那第6项，牧师也邀请各个小组能够在线上有一起祷告聚会的时间。那欢迎弟兄姐妹能够参与自己适合的小组，然后在线上我们可以一起聚会跟祷告。那我们的南教区的我们的牧者，我们有这样的拍每日灵粮的短片，那请弟兄姐妹也能够来每天来关注这样的内容，来进入灵修里面能够得帮助。那我们也继续为我们教会的儿童来祷告，虽然没有夏令营的服事，但是我们仍然要为我们的儿童来关心跟祷告。我们也为我们的制服艺人学院来祷告，愿上帝来祝福我们，让我们的这些的课程能够顺利的完成，并且在下一季的秋季班能够也顺利的开课。愿上帝来祝福我们。那我们也期待我们的卫理神学院能够在下学期开新约的导论课程，我们为这样的事情来祷告。那我们继续为教会推动的读经计划来祷告，愿上帝来祝福我们。那我们也为着2021年的我们的聚会人数来祷告，愿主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今年上帝给我们祝福，期待我们能够达到200人的成长。那我们这一周也刚好是碰到我们56周年的这样的堂庆，愿上帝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然谦卑的心与上帝同行，并且建立荣光堂，成为强有力的宣教的教会。我们一起来为这13项的内容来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把我们的一切的需要带到你的面前来，愿你恩待我们。主啊，我们为着我们的教会在你面前向你献上祷告，带领我们的教会蒙恩，特别在这样的疫情当中，让教会能够成为这个社会的光，以至于许多人能够在黑暗的当中能够得见光。主，我们为着我们的国家来祷告，愿你恩待我们我们的3级的警戒要延长到7月12号，愿你怜悯我们，
主啊，将你的怜悯赏赐在这地上，使我们快快的经过这些的疫情的状况，能够恢复正常。因为有许多的人需要在这里面他们要生活上面，还有他们的家庭、工作上面都需要蒙恩。愿你恩待我们的弟兄姐妹，也特别为我们的聚会的状况来祷告。为着我们有许多的教会必须要面对直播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有许多人没有办法正常的聚会。愿你恩待我们，让我们能够透过这些的方式方法能够来敬拜上帝。我们也为着礼拜天这一周我们是有陈文芳传道来分享信息。愿你恩待校园团契的同工们的服事跟工作，让这些的校园工作也能够把信仰带进学校的里面，使这些的年轻孩子他们能够得帮助。所以我们也为着我们主日后的成人主日学来线上祷告，带领我们的成人主日学能够有更多的弟兄姐妹他们渴慕真理，愿意来寻求上帝的话。我们也为着我们的主日崇拜还有礼拜四的查经祷告会来线上祷告，带领我们的主日崇拜还有我们的查经祷告会都能够持续不断的透过线上的方式能够帮助弟兄姐妹更认识真理。主，我们也为着我们能够在线上的小组来向你线上祷告，每一个小组都能够有正常的线上的聚会，并且能够关心弟兄姐妹的需要，为弟兄姐妹更多的关心跟祷告。主，我们也为着我们在每一天的灵修我们的南教区的牧者们，我们所拍摄的影片能够来帮助弟兄姐妹能够成长，每一天能够有5分钟的时间能够来参与灵修的工作，让我们能够在灵修当中与主你更加的亲近。主，我们也为着我们在7月的这样的一个暑假的音乐夏令营虽然不能够来举办，但是主，我们愿你恩待，让我们的7、8月的暑假的时间，我们的儿童青少年他们都能够在家里面虽然是停课，但是不停学，他们也能够继续的来学习跟成长，也给我们这些的主日学老师还有家长们，他们有聪明智慧，知道怎么样在家庭当中更多来进行家庭的教育。主，你也恩待我们在春季课程这样的制服学院即将要停止。主啊，你也恩待我们，让我们能够在剩下的课程里面能够顺利的完成。主啊，也让我们能够在疫情后我们能够顺利的来开启新一季的课程。主，愿你恩待我们。我们也为着在下学期的新约导论的课程来线上祷告，带领我们的新约导论的课程能够顺利来进行，为我们弟兄姐妹来渴慕真理，寻求上帝的话，能够来读新约导论，能够让他们更多对上帝的话有这样的确据跟帮助。我们也继续为弟兄姐妹在读经上面能够有更多的长进来向你线上祷告，带领我们所推动的读经计划都能够持续不断的进行。主，你也恩待我们在我们的今年的聚会，我们期待主你增加人数给我们，使我们的教会能够成长，不单在质的上面能够成长，在量的上面也给我们有这样的增长，把得救的人天天加添给我们。主，我们也为着我们的荣光堂已经进入第56年，我们向你献上感恩，谢谢你使我们仍然谦卑的心来与主同行，恩待我们的教会走在你心意的里面。愿上帝来帮助我们。弟兄姐妹，我们继续来为我们的信友意向来线上祷告。我们为着中亚的国家乌兹别克这个国家来线上祷告，愿上帝来帮助，让基督信仰能够进入他们的文化当中，百姓能够更加认识基督的信仰，还有这些的宣教士能够在这个国家产生影响，来线上祷告。我们也为宗教区的教会，为逢甲卫理堂，为汤祖和牧师来线上祷告，愿主来帮助，让汤牧师能够在那里的服事工作更加的蒙恩，当地能够更加的得人，身心都健康。我们也为着我们的行政首长、政府官员来线上祷告，愿主来帮助，让他们有聪明智慧来治理我们的百姓，还有给很好的这样的一个医疗的这样的一个资讯跟状况，好让我们的国家能够尽快的脱离这样的疫情的控制跟影响。主，我们也为着我们在台湾的儿童跟青少年，他们能够受到完善的知识教育跟品格教育来线上祷告，愿你保守我们的儿童跟青少年都蒙恩。主，我们也为着在第一线的防疫的这些的医疗人员军警人员来为他们祷告，愿上帝来祝福。特别在我们当中有一些人，他们是
这样的一个医疗人员跟军警人员，我们也为他们来关心祷告。我们一起来为这5项内容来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为着我们的这样的一个邻国，为着我们的乌兹别克这个国家来献上祷告，带领这个国家蒙恩，特别让这个国家曾经在中亚的地区，主啊，他们也有许多的这样的一个信仰的这样的一个进入，主啊，有许多的宣教士，有许多的基督徒在这里工作，愿你恩待他们，让这个国家蒙恩，让许多的基督徒宣教士能够在这个国家里面产生极大的影响力，使他们的生活文化都能够被改变，并且能够有主你的帮助，让这个国家能够更认识基督的信仰。主，我们也为着我们宗教区的教会来祷告，为我们的汤牧师还有师母，为他们来祷告，愿你恩待这个教会蒙恩，让这个教会强壮健康，能够在当地更加的得人，许多人因着这个教会能够来蒙恩。主，我们也为着我们在台湾的行政首长、政府官员，我们为他们来献上祷告，愿你给他们有聪明智慧，能够来治理百姓，并且能够来帮助百姓的在各样的一些的议题上面，或者是各样的民生的各样的需要，都能够得到很好的帮助，也让我们的百姓都能够蒙恩。给我们的执政首长、政府官员，他们有智慧聪明，制定好的政策计划来帮助我们的百姓。所以我们也为着我们台湾的儿童跟青少年，他们能够蒙恩来献上祷告，愿你恩待我们的儿童跟青少年，他们都能够蒙恩，让他们也能够得到很好的知识教育跟品格教育，以至于他们将来能够为主你所使用，能够在他们的世代当中为你更加的得人。我们也为第一线工作的医疗人员还有军警人员为他们来祷告，特别在疫情严峻的时候，我们需要这些的医疗人员跟军警人员的帮助，愿你给他们有很好的健康，还有身体的健康，还有他们的工作上面都能够顺利，他们都能够有很好的平安的这样的一个状况，能够来帮助我们的国家百姓蒙恩。谢谢主，赞美你，哈利路亚。弟兄姐妹，接下来我们要来为肢体的消息来祷告。那我们在这边结束之后，我们请大家就自行来看我们的肢体消息，然后我们就因为保密原则的缘故，我们就为着我们的弟兄姐妹，请大家就自行在祷告当中，我们来为他们来纪念来祷告，愿上帝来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结束祷告之后，我们就继续的为这些的肢体来献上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为今天晚上的祷告会向你献上感恩，谢谢你给我们有这样美好的时刻，让我们能够举起圣洁的手，为着我们所关心的弟兄姐妹，为着我们所关心的各样的事项来献上祷告，带领我们，让我们的祷告跟祈求能够成为馨香的祭，献在主的面前蒙的悦纳。施恩来带领我们，让我们以祷告为祭献给你，你也悦纳我们在你面前所献上的祷告。愿你祝福我们，保守我们在晚上弟兄姐妹都有很好的休息，并且能够在明天有很好的工作服事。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谢谢主，我们为